大家好，我是妙招小哥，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感冒、咳嗽是一种非常普遍的病症，有时候一不小心着凉了，感冒咳嗽就来了。一般上，感冒引起的咳嗽会导致上呼吸道感染、支气管炎等。如果出现如干咳、喉咙痒等症状，就有可能患有咽喉炎症。但是如果咳嗽痰黄，那就有可能是支气管发炎了。今天小哥这里就和大家分享一个纯天然可以有效改善感冒咳嗽的小妙招，只需要用到百香果就可以帮助缓解感冒咳嗽啦，大家一定要学起来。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希望大家可以点击赞和订阅我的频道哦。今天这个对抗感冒咳嗽的小妙招，我们需要用到一粒百香果和适量的蜂蜜哦。方法很简单，首先把百香果切开，然后把百香果的汁和果肉倒入一个杯中。好的，然后加入适量的蜂蜜和清水，搅拌均匀就可以了。好的，百香果富含丰富的维生素 C， 具有很好的抗氧化作用。另外，还含有丰富的矿物质，如钙、磷、铁，各种微量元素和多种人体需要的氨基酸。感冒咳嗽期间可以多吃百香果，帮助人体补充各种营养素。百香果富含的超纤维素，吸入体内可以达到肠道最细微的部位，吸附肠道内部的有毒物质，将它们排出体外，帮助抑制消化道里的有害微生物，帮助改善肠道和养胃等功效。研究发现，人体最大的免疫系统就是肠道，把肠道清理干净，就可以大大提高人体的免疫力，帮助人体对抗病菌啊。而蜂蜜是一种天然的消炎药，其中含有的抗氧化剂可以避免感冒和咳嗽造成的感染，缓解咽喉疼痛和咳嗽，还可以润喉和杀菌啊。而且蜂蜜还可以清肺化痰，对治疗咳嗽也是有一定的效果。所以感冒咳嗽期间常喝百香果蜂蜜水，可以很好的帮助化痰止咳，同时帮助消痰，缓解炎症导致的疼痛，对于感冒咳嗽有不错的补助和治疗的作用啊。如果大家看到百香果的外皮皱皱的，不要以为百香果坏了，其实这种百香果才是真正成熟的，吃起来更加香甜。外皮光滑的百香果反而吃起来会比较酸啊。今天这里和大家分享的这个百香果蜂蜜水治疗和缓解感冒咳嗽的小妙招，大家学会了吗？是不是很简单，很好用呢？希望大家都学会了。患有感冒咳嗽的朋友们，大家不妨试试看吧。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希望大家可以点击赞和订阅我的频道哦。谢谢大家，明天见，拜拜。